我帮助了2位网友鹏鹏，一位是在校的大学生，另外一位是在家带孩子的宝妈。这得还从前几天我发了一个视频说起吧。我说有没有亲爱的鹏鹏有业余时间想做点副业的，一天只要几十分钟吧，20块，一个月600块，也就是说去别的地方打螺丝的话，1个小时可能也就10多块吧。然后就有很多网友鹏鹏跟我发了信息留言。最开始呢，就是这位大学生，他说六哥，我在校读书，下课业余时间呢，我想做点勤工俭学。其实我听到他这个话之后呀，我非常的佩服，因为他能够抽业余时间呀，为自己多攒点生活费，给家里减少负担，知道吃苦，知道努力，所以说我就答应了。这位宝妈呢，也是说六哥，我在家带孩子。此时说到这里呢，很多网友朋友应该知道，带孩子的宝妈是不容易的。所以说，也就是先来后到的顺序吧。这2位朋友呢，也非常努力，也非常做得好，也非常的踏实，知道自己该做哪些，也是保质保量的做了。但是呢，我就说的意思是什么呢？能不能长期做下去，也得要看2位朋友自个儿是不是通过这件事情学到了什么，更加努力了没有。只有你努力了，才把这个东西做得更好，发展得更远啊。还有很多朋友呢，我们也交流了，但是呢，也有这个收获比较少的，但是我没说，不知道你们愿不愿意去尝试做。如果愿意的话，可以跟我讲啊。其实这都是受到帮助的朋友能够亲身体验看得到的一些帮助。那么很多网友就说，六哥你口口声声说帮助别人了，到底帮在哪里？其实我一路确实帮助很多人，也得到了很多人的对我的回报，对我的进行帮助。就拿这个拍视频、剪辑视频这一块来说吧，有很多人说好听点就请教我吧。也有很多人我鼓励他们去拍、去剪辑，我毫无保留、不需要任何回报的，全都实打实的传达的一些少走弯路的一些小经验吧。可能还有更加宝贵的是什么呢？我在拍视频的这条路上呀，做了400多个作品，也就是1年多吧，就积累了一点儿非常喜欢看我视频的小部分的一些铁粉。其实这一路真的不容易的，但是呢，我也是毫无保留的把我喜欢的这些铁粉朋友呀，也可以说是流量这一块吧，不用任何回报的，也给了一些我想帮助的一些人。但是总的来说呢，打铁还得自身硬。如果你真的是用心去做视频了，去剪辑视频了，或者说一件事情嘛，真的用心了，肯定结果不是肯定是你想要的结果吧。啊，当然说的这个意思呢，就是说
这就是我一路去帮助的人，只是很多人不用大拇指去想的啊。当然，这也不是说我自己帮了多少，非得要讲出来。其实我的视频很少拍我帮助别人，都是别人帮助我的，我都把它记录到视频。只要别人做善行善举，我都会记录下来吧。好，这个事情就不扯多了。然后呢，就是云南玉溪市、昆明市、大理市、丽江市，这是我接下去的一个路线。在这4个城市当中呢，如果有我的铁友鹏鹏在市区的话，如果你也想业余有点收获的话，完全可以跟我联系。但是一定的是我鹏鹏。那么有的网友就说，六哥，我是刚看你视频几天，但是我很喜欢你的视频，能不能去做你这件事情？如果你是真心想做，我们交流能够得出结果，真心就可以。为什么说要是铁粉这个要求呢？因为只有铁粉呢，他是天天看我视频的，他跟我之间的沟通交流是会很轻松很轻松的，可能我们的思想或者说各方面可能是在同一条线上的，就不会那么累。然后呢，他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可能会做得非常出色，就不说了吧。然后晚上的话继续再更新一个很厉害的视频啊。其实最近也在做一些内容视频，但是呢一直在努力，因为本身我也只有这么一点这个胡说八道吧。这里是原始森林爱老山大金山，这里啊全是树，都是长青苔的，此地不能久留呀，要赶紧撤了。刚才已经听到那个后面一个好像是狗熊的声音还是野猪的声音啊，赶紧